左线过2颗，然后右线过1颗，过1颗白色，就过我们这个6珠人上面的1颗。这样，现在我们这个线上有3颗宝蓝，1个白色，对吧？然后拿右线加1颗白色绕线。这样。现在我们把这个腿儿给做一下啊，刚刚是这样拿的，左线加3颗宝蓝色，然后过2颗，过这2颗，看见没？这2个，先过这一颗，然后再过这一颗。第2颗就是我们刚刚这个倒线的那个珠子，这2颗珠子。能看得清楚吗？右线在这边，刚刚在这边，对吧？加了3颗宝蓝色以后，我们先过这一颗，然后再过这一颗，这样我们这个腿就加上去了。一边的腿是这个是右边的腿。现在我们这个线上还是1颗白色，然后左线往前过2颗白色，右线过1颗白色。线上有4颗白色，加1颗白色对穿，倒线，错了啊，倒线。这样的话，我们这边就2颗白色，3颗宝蓝色。我们把这个左边的腿儿给加上去，左线加3颗宝蓝色。同样的过2颗白色，过这2颗。不对，等一下我看一下，看一下成品哦。左边的腿儿，这里过这2颗，不是过这一颗啊，跟那个是不同的。这样，我们这个腿就接好了，大家能看得清楚吧？刚刚这左线加3颗以后，我们过了这颗，这不是刚刚对穿的那个倒线的那个珠子吗？先过这颗，然后再过这颗，这样我们这个线上还是1颗白色啊，拉紧，拉紧以后，我们把这个前面自然形成一个5对穿，绕一圈线啊，绕一圈线，把2个线凑一起打结就可以了，我们就可以给它断线。左线过2颗，右线也过2颗，2个线就在一起了。
左线过2个白色，2个宝蓝色，右线过2个白色，不对，右线过了1个白1个宝蓝，这样2个线在一起了，打结擦线。好，刚刚忘记跟大家说了，这个亚克力的珠子我们可以不用打结的，我们可以多绕几个珠子，然后回几颗珠子啊，随便你啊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前腿给做一下，出一小段线。这个前腿也是跟上一次我们录的那个小松鼠是一样的，加3颗珠子就可以了。小段线。在这里，大家看，这前面这边身体这边第一圈有一个5对圈，全部是白色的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往后面看，这里也是一个5，有4颗宝蓝，1颗白色，然后这边也是4颗宝蓝，1颗白色。我们先做左边的这个手，左边的手的话，我们就是这不是白色的珠子嘛？我们把线穿入白色珠子下面的一颗，那边也是一样的，这样看下来，这个珠子来以后，我们上左线。靠上面的线加3颗宝蓝色，可以直接打结，也可以多过几个珠子，这样，这个手就加上去了。然后这边也是一样的啊，这个侧面5对圈，白色下面的一颗线穿入这下面也可以来，然后右线加3颗，然后打结长线就可以。不打结，多绕几个珠子，一样的。只要你把结藏的好，都无所谓打结还是倒线。这里2根线在一起了，我们如果不打结的话，我们就刚刚这根线从这边过来的，我们还回上过去，回上过去，这不是一根环嘛？然后把另外一根线从这个环里这个拉一下，套到这个环里面来，然后。这不形成一个结嘛，就跟我们倒线是一样的啊，对吧？然后把这个结拉到珠子里面去，就这样，这样就不用打结了啊。高个1、2个就可以了，1、2个的话不容易划掉，放心一点。如果不想这么做，是不放心的话，就像我那样，我就不喜欢这样倒线，我就打结。打结你一定要把这个结藏好，要不然的话影响美观。看一下，刚刚这个线从这边过来的，还从这个线穿回去，然后把另外一根线套上来，然后把这个结拉到珠子里面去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就可以把这个线解掉了。我一般的就全部是打结的，也可以是个人习惯吧，做那个水晶做多了，这样啊。这边的这个手就不做了，把这个线穿到这个珠子里面来，白色下面一颗这颗啊，我们这个2个手就交好了，做完是这样的。现在我们只剩下这个尾巴没做了，把这个尾巴给做一下。大家这样背部朝上面，我们看这个后面有一个7珠圈，很明显的这边最下面有一个7珠圈，然后这底部是一个6珠圈，白色。我们就看这个7珠圈啊，尾巴就围着这7珠圈来走。我们把线先穿入这个白色的珠子里面来，这7珠圈不是总共是6颗宝蓝色1个白色吗？我把线先穿入这个白色的珠子里面来，都是3圈。圈的话，我们取个多长呢？线。取个1.5米够不够啊？取个1.5米吧。
穿了这个白色的珠子，左边的手这样呢，左手里是左线，右手是右线，右线拉的长一点。第一步，第一圈第一步，左线不动，右线加3颗白色。绕左线回穿最后一颗。第二步，左线过1颗宝蓝色。一定要围着这个7度圆做啊，不要过了别的地方去。过1颗，右线加2颗宝蓝色，右线绕左线回穿最后1颗。第三步，左线过2颗，过2颗。第一个、第二个是4组圈，然后第3个、第4个是6组圈。第3步、第4步是一样的做法，都是左线过2颗，右线加3颗宝蓝色，绕左线回穿最后1颗。回穿最后1颗就是最后一个刀线，叫法不同，做法是一样的。第4步也是一样的，过2颗。做了2个6以后，我们到了最后一步了。最后一步是一个4字圈，左线过2颗，先过这下面的蓝色，然后再过我们第一步上面的一个白色。线上有3颗，然后拿右线加1颗宝蓝色倒线。第一圈就做好了。做完第一圈，我们上面是6颗宝蓝色，1颗白色，总共是7颗珠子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成品啊，这个成品这个下面是白色的珠子，上面加的全部是宝蓝色。如果用水晶做的，肯定看不太清楚啊。今天外面下大雨。好，接着做第2圈，第一步。右线往右过1颗，是右线啊，不是左线。然后我还是右线加3颗，2颗宝蓝，1颗白色，绕左线回穿最后1颗。这个是一个5组圈。第二步，左线过1颗白色，右线加3颗白色，绕左线回穿最后1颗。这个是一个5组圈。第3步也是一个5，左线过2颗。
右线加2颗宝蓝色。第4步，左线过1颗，右线加4颗宝蓝色。我这个摄像头太低了，大家太近是吧？其实这个颜色也不用把这个镜头拉这么近，它比较清楚。这个亚克力这么做吧。这边是一个6的圈啊，这里是一个6。第几步了？1、2、3、4，第4步。第5步是左线过2颗。其实这个就是相当于这个第2圈的最后一步了。右线加3颗。但是等一下我们还要加2步，所以说我不算这个是最后一步啊。现在我们做第5步。第6步，左线过1颗宝蓝，1颗白色。右线加3颗，1颗宝蓝，2个白色。然后第7步，左线过3颗，先过1个白，再过2颗宝蓝色。一下子过来了，过3颗。现在有4颗，2颗宝蓝，2个白色。拿右线加1颗白色，1个宝蓝色。最后一个到线。这样我们这个第2圈就做好了。做完这个，我们这个是不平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上面有2、4、6颗宝蓝色，2个白色，总共是8颗。然后继续做第3圈，第3圈是4个5的圈啊。第一步，左线过1颗，右线加3颗，1颗白色，2颗宝蓝色。绕左线回成最后1颗。第2步，左线过2颗，右线加2颗宝蓝色。最后一个到线。第3步，左线过2颗，右线加1颗宝蓝，1颗白色。第4步，最后一步了，过3颗白色，左线过3颗。1米，我的线有点长，差不多1米就够了吧。过3颗以后，加1颗白色到线。
边这前面有4个珠子啊，3个宝蓝色，1个白色，对吧？然后在这个4个珠子上面做4个4，第一步左线不动，右线加3个白色。我讲话有点快啊，但是如果跟不上的话，你可以暂停。第2步、第3步都是左线过1颗宝蓝色，右线加2颗宝蓝色。第4步，左线过2颗，1颗宝蓝，1颗白，加1颗宝蓝到线。这个上面还是4个。我们现在做这个第5圈，把这个线在这个白色珠子里面对穿，就是左线过1颗白，右线过2颗宝蓝，1颗白。再看，现在我们线在这个白色的珠子里面，对吧？做第5圈，左线加1颗宝蓝色，右线加1颗宝蓝，1个白色，右线的最后1颗到线。现在就出了一个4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左线各过1颗宝蓝色，就过我们刚刚加的那个珠子。左线过左边的，右线也过右边的，然后再加1颗宝蓝到线。这样我们这个小松鼠第2款这个珠子全部讲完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个珠子对穿了以后，我们前面有3颗，跟前面的3个珠子自然形成一个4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在这个前面3个珠子里面绕线，随便你怎么绕，只要把线凑一起就可以了。左线过1颗，左线过2颗，右线过1颗，这样在一起了，线就在一起。这个结没拉进去，不好看，把它拉进去啊。这里，这个线在一起了嘛，然后回线，不想打结了这边，因为打结的太明显了。这个线刚刚从这边穿到这边来的，现在我们又穿回去，穿回去的话，这边另外一根线就在这个圈里面了，看见没？然后拉紧，把这个结拉出这边去。然后你可以再绕几个珠子，倒一下线。原来从哪里出来的，我们还把那根线返回过去。把另外一根线放单圈里就行了，再倒一下线，就比较牢固了。好，多余的线剪掉。
这个做好了，松鼠我们就做好了。这个是用亚克力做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是亚克力好看还是水晶好看？肯定是水晶了，我个人是挺喜欢水晶的。这个亚克力它就是拍视频清楚。好嘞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